在保安宫旁左前方的餐饮店，以独门的烧烤技术，紧紧抓住在地人的胃。永康当地居民口中的保安宫，又称为大庙，可见这间大庙口餐饮可是十足道地的在地人口袋名单。店内约30个座位，每到用餐时间几乎都会坐满。店门口的烤炉从没停过，在工作人员迅速利落的处理下，香气十足的烧肉便当上桌，撒上芝麻的烧肉，吃得出肉质的口感，入口带有烧烤香气，咀嚼后还能吃到鲜甜的肉汁。喜欢半熟蛋黄浓稠口感的，可以加点个荷包蛋哦。